嗨，大家好，我是肉丸。今仔日呢，咱要来做罗宋汤。是安怎要做罗宋汤呢？因为我买着肉，我买着一包迄个牛肩肉，牛的筋只头的肉，啊，切了淡薄啊厚，0.2公分。一般人来讲吼，可能会感觉还好啦，这也无啥物偌厚的。不过啊，我打看喙齿看了了后啊。喙齿规个气花才拢肿起来，啊肿起来，我就无法度补这只病的吧。啊，我就想着，较早伫牙齿爱时阵啊，食牛排馆啊，有一个汤啊，叫做罗宋汤，伊内底的肉就是足够幼幼的，安尼无你甲做起来袂歹食哦。好，咱就来去做看卖吧。好啊，即马汤已经开始咧炖啊，爱炖的过程中啊，咱就先刷手啊，甲灶脚全部整理好好。啊，大家一定会感觉影片内底有一个画面啊，感觉足奇怪，怎我会放海山酱呢？因为啊，一般的做罗宋汤啊，有个人为着要让迄个汤的色水较好看，伊会放迄个干阿米酱，就是咱讲的番茄糊，让规个色彩啊，看起来红光光，看起来足好啉的感觉。按哥啊，阮家啊，真歹势，我无迄个番茄糊啦，所以我就想讲，海山酱闻起来味啊，小花酸酸，小花有豆油味，无得加，再加入了啊，会搁调味的，所以啊，我就来甲海山酱看卖，万一啊，这
影片半点钟以后啊，啊失败的话嘛无紧啊，你就袂看到这个影片啊。啊，感觉袂歹的话咧，我留了袂歹的话，这个影片咧，你就是会看到，啊，就分享给大家。未来啊，你若要做的时阵，无你甲同款的气味的物件，你就当家己用。虽然讲一般啊，啊，迄个人个厨师啊，看到可能会作生气，这都唔是罗宋汤的做法。啊，拜托的，即马咱伫一般的家庭内底足重要嘛。你摕到物件，你会法度去家己落物件代替起来，啊，有迄个同款的气味就好啊嘛。咱就行一个创意料理，会当食就好啊啦。来到最重要的试吃时间咯，然后大家啊，罗宋汤啊，都会去配的法国面包啊，然后炖来吃。不过啊，咱就是讲台语的嘛，就是较台，所以咱配的萝卜糕、菜头粿，所以菜头粿配罗宋汤来吃看卖。我感觉啊，虽然啊，有的人可能看了会感觉讲啊，这不是罗宋汤啦、啊，因为有的人罗宋汤可能会放迄个牛腱啊、牛腩啊，啊我放的是迄个切落幼幼的吧，啊大部分的材料嘛拢同款，然后又搁是我搁加海山酱来去代替迄个姜啊米酒，所以有的人可能感觉讲安尼也无够传统啊，无够迄个道地的滴啦。按个呢，无紧，我甲大家讲，这个汤煮起来真正足好啉的，所以你会当伫厝里试看卖。就算呢，你会当讲这无算罗宋汤，上无伊嘛是一个营养满分的蔬菜牛肉汤啦。OK， 今仔就甲大家分享到这，我要来去食饭了。OK， 拜拜。